詩篇第5篇。大衛的詩交與領長用吹的樂器。耶和華，求你留心聽我的言語，顧念我的心思。我的王，我的神啊，求你垂聽我呼求的聲音，因為我向你祈禱。耶和華，早晨你必聽我的聲音，早晨我必向你陳明我的心意，並要警醒。因為你不是喜悅惡事的神，惡人不能與你同居，狂傲人不能站在你眼前，凡作孽的都是你所恨惡的。說謊言的你必滅絕，好流人血、弄詭詐的都為耶和華所憎惡。至於我，我必憑你豐盛的慈愛進入你的居所。我必存敬畏你的心，向你的聖殿下拜。耶和華，求你因我的仇敵，憑你的公義引領我，使你的道路在我面前正直。因為他們的口中沒有誠實，他們的心裏滿有邪惡，他們的喉嚨是敞開的墳墓，他們用舌頭誣媚人。神啊，求你定他們的罪，願他們因自己的計謀跌倒，願你在他們許多的過犯中把他們逐出，因為他們背叛了你。凡投靠你的，願他們喜樂，時常歡呼，因為你護庇他們，又願那愛你名的人都靠你歡欣。因為你必賜福與義人，耶和華，你必用恩惠如同盾牌，四面維護他。